恩典365，365天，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西西家的身上，从圣经里面，如果你稍微熟悉圣经，你会知道西西家王他的生命里面有一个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神奇妙的恩典临到他的身上。没有一个人在他之前没有人经历过这样的事，在他之后也没有人经历过这样的事情，至少到今天为止没有人经历过这样的事情。可是这么奇妙的一个神迹是在什么时候发生的呢？是在他的人生走到谷底的时候，是在他的国家面对一个极大极深的困难的时候。我还是要说，不论你现在遇到些什么，上帝今天让你看到这样的一段恩典365分享圣经的话，绝不是偶然的。我求主帮助你，给你有一个信心，你不只是看到说，哦，西西家也走过那么辛苦的路，我有一点安慰。不是只是一点安慰，而是相信拯救西西家的主也是拯救你的主，听他祷告的那一位神也是听你祷告的神，他所经历神荣耀的作为，今天我们所信的这一位独一的真神仍然有荣耀的作为。而在西西家面对这么多仇敌的攻击，一波一波，各式各样，有的让他灰心，有的让他害怕，有的让他愤怒等等，这些事情一波一波的涌到他的生命里面来的时候，西西家做了一件很了不起的事，我读给你听。他说，百姓静默不言，百姓通通不回答。听见了没有？都听见了。听懂了没有？听懂了。有没有回应？当然有嘛，别人这样辱骂你，羞辱你，责备你，让你害怕，都有。可是百姓静默不言，他们选择不回应。为什么呢？因为王曾经吩咐西西家，不但自己不回应，他也叫他们不要回应，说不要回答他们，选择在人的面前面对许多的困难的时候安静。这个时候如果你不断的辩论，在那个辩论当中你会越辩越心虚，因为可能从环境来看，对方讲的话你也辩不过，只是辩论，只是越来越血气，越来越心虚。血气就是觉得你本来可以心平气和的去想，去祷告，去安静，去寻求神的旨意，可是在血气当中，你里面一片的混乱，你听不见神的声音。而这样的辩论里面，有的时候让你血气，有的时候让你更害怕，更心虚，觉得其实我自己在辩的过程里面，我也觉得他们讲的好像还蛮对的，我根本不知道应该怎么去面对这些，只是会让你越来越心虚。西西家做了一个决定，闭嘴，不说话，不回应。求主帮助我们。过两天我会跟你分享，光光在人的面前不回应不够，主要的是西西家做一件事，把问题带到神的面前。我们一起学习这个功课好吗？在人的面前安静，不要辩论，不要回应，不要在那里一直在那里争闹，把问题带到神的面前，他才能够解决问题。